大哥，要不要买点刺激的？什么刺激的？买野鸡。走，我铲子，走。等等等等，副总，这就是我开的小明眼地厅，副总，请。咱们的节目即将开始，所有人跟我来。欢迎光临小明眼地厅，跟着我银座一起摇摆。首席胡总入卡座 ，Ladies and gentlemen, boys and girls， 今天晚上给大家来一首流行的中文理解，他的名字就叫《爱情有时很残忍》。Here we go！ 首席胡总 go， 我是中央。跟着我的音乐一起摇起来。妹妹们，咱们今天的胡总要过来，咱们的目的呢就是要让他办卡，所以咱们气氛要搞好，好不好，妹妹们？好、啊！哎呦，胡总过来了吗？欢迎我们的胡总。啊、什么呀，胡总？等一下。哎呀，欢迎我们的 VIP 劝酒哥。嘿嘿，这边请。小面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们的 VIP， 小明说，哎，没有实力就这待遇，给咱们的 VIP 劝酒哥上雨中之力，还有水果冰吗？请，不要办卡、啊，胡总，这是我要办 VIP， 比他还有排面，那我办不到，为什么？想要比他有排面。那必须得 VIP Plus， 放。给副总包金边。This is Rise on T。副总怎么样？ Valentine。 副总雨中之恋 Plus， 水果乒乓 Plus， 再送你一个妹妹啃过的玉米棒。现在我是不是听到最高的待遇？是的，我尊敬的胡总。让出去，滚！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恭喜胡总成为我们今天 VIP Plus， 妹妹们，让我们嗨起来好吗？今天是我闪闪，俺是开心满满，月亮不是我不是，你是俺的小宝贝。胖子，请说。我昨天成为 VIP Plus， 昨天好好胡总，今天好好胖子。咱们的劝酒哥现在已经是至尊 VIP 了，老爸。哎，跟我玩牌面，我弄不死你。以后没有事别喊我失陪。今夜星光闪啊闪。妹妹，让我们跟着劝酒哥的节奏一起摇摆。哇！我要办卡，胡总，只是我要办卡，比他要排面。你想要比他有排面的话，那得制造 VIP Plus， 那得办办办。我办，我受不了这委屈，算卡。胡总，打你滚！胡总，请。恭喜胡总成为咱们的制造 VIP Plus， 给胡总上牌。滚！你滚！对你真爱永不绝，我们最爱小迷眼。这个小迷眼地厅是我们村上最出名的，
村长的名流都在这里，我也不例外。我是这里的黑卡董事，我让你看看警王什么叫排面。哎呦，胡总，今天怎么来那么早呢？我今天要报厂。哎呦，什么日子要报厂？我和他认识的6天6小时6秒的纪念日。哎呦，确实是个特别的日子。但是报厂是个不朽之数目。多少钱？好几个吧。到底几个吧？4个吧。你平时营业额的2个吧，怎么需要我4个吧？这不是特殊的日子吗？再说了，你不得要排面吗？胡总，你不会心疼这个吧？4个吧，开卡座。哎，小付钱。好了，开卡座。哎，你要先离开一下子，晚上再来。我等一会不就行了吗？哎，我不得给你买道具，布置布置，保持神秘感。也对哦。这事办得漂亮，我们就回来转转去吧。今天晚上我们就嗨。是不是走错了？没错。那我去个洗手间。什么意思到底？找陈谦啊。还不走的，我错呀！滚！好了。啊！